X Park 自称多绘型水生公园，力求沉浸式体验，跟这一次的主题没有任何关联。不久前，馆内诞生了一只企鹅宝宝，也不知道官方是哪里来的勇气，他们决定释出这个天大的好机会，让广大网友帮忙决定企鹅宝宝的新名字。你见过买购厨吗？一群人在任何一篇贴文底下用买购截图当作唯一对话方式的家伙，批评他们只会被用是有怎样的图来敷衍，然后继续过他们沉沦的日子。他是 Tomoling， 绰号 Tomoling， 喜欢企鹅。当 Tomoling 与企鹅宝宝与买购厨三者互相存在的时候，近期最压倒性的取名排行就诞生了。第一阶段的取名排行前10名，有9名由买购夺下，里面一共出现7种不同形态的灯。在这之前，大家都把这个排名当作是个玩笑，毕竟哪有官方看到这种排名会真的觉得这是在认真取名的？结果没想到，在第2阶段投票的时候，第1阶段前3名还真的入围了，分别是 Tomoling、灯和碧天伴走。同一时间 ，X Park 官方和台北市立动物园利用保送名额，把胖公公和乌梅枝送上入围名单。第2阶段投票围绕着表面上5个，但实际上是4个选项的入围名单就这样开始了。投票初期，买购厨全心投注在 Tomoling 上面。投票开始的4个小时就出现将近5000则留言，当中有大约3900则 Tomoling 符合官方投票的留言格式。不过 ，X Park 官方也有留一手 ，X Park 保有最终活动解释权。买购厨的应对方式很简单，照票数 ，Tomoling 势必会当选。如果没有，那就在 X Park 的每一篇贴文底下刷，那家伙居然敢无视灯。毕竟批评他们只会被用是有怎样的图来敷衍，然后继续过他们沉沦的日子。投票剩2天结束，目前贴文留言走势来到了一个缓和点，但仍旧有1万则左右的留言，里面也几乎都被 Tomoling 占据了。但也就是这个时候，眼尖的网友发现留言处突然冒出一票投给乌梅枝的人连续而且不间断的在输出，虽然不足以危害 Tomoling 的地位，但依旧让人怀疑这些票怎么现在才冒出来。点开这些账号看看端倪，发现这些账号的共同点是一律都分享过三洋 SYM 机车的贴文，而且还是主页的第1篇。除非有一群资深三洋车友在分享贴文抽完三洋70周年纪念杯子之后，突然看到这一篇贴文，然后不约而同觉得乌梅枝是个超棒的名字，同时投下了这一票。不然剩下的解释就是这是假账号。此事一出，立刻引来大量网民的不满。如果一开始就要用这种不公平的方式举办活动，倒不如不要举办。如果要内定这种无聊的名字，打从一开始就不要开放投票，浪费大家的时间。感觉会黑箱作业，但我还是希望可以公平公正按投票数决定。毕竟如果真的是Tomoling当选，到时候一定会有大量买购粉丝前去朝圣，这样子对水族馆也是一笔收入，何乐而不为呢？当然，这到底是不是假账号，目前都只是臆测。但说真的，除非真的有人蠢到愿意承认自己买假账号来洗留言，不然也没办法证明主办方真的在洗留言。不论如何，因为这一次事件的关系，原本已经缓和卡在1万上下左右的留言数又飙升了一次，来到17000则留言。网民与 X Park 的互动关系也因为这一次事件开始出现嫌隙，随后的几篇贴文底下也都能见到买购厨的质疑。所以 X Park 究竟会不会无视灯呢？最终解释权究竟会不会又被端出来挡子弹呢？12月10号企鹅名字公布，便能知晓答案。X Park 居然没有无视灯，长久以来受到活动最终解释权荼毒的广大网民，在此刻迎来了最棒的结果。虽然我们依旧没办法确定当时那波洗留言的攻势是不是主办方造成的，但看到这样的结果，那些似乎也不怎么重要了。回顾2019年，当顽皮世界迎来了2只手猫，开放给网友命名，而广大的动物朋友粉丝一致推荐卡邦和萨巴鲁，官方也不负众望，将2个名字定为手猫的正式名称。5年后，官方与网民的积极互动又再次迎来了一线曙光。谢谢 X Park 没有无视灯，这回合是买购厨的胜利。